秀水国中的子弟队按成立了后，参加各大比赛，成绩真优秀。去年度佫来摕到108学年度中华县音乐比赛冠军，嘛要来代表中华县参加全国的子弟竞赛。比赛进前，学生逐工练习，希望会当印证因的努力成果。优美撼动人心的音乐声，这是秀水国中子弟队练习场地。成立到现在，参加各大比赛，成绩拢真好。过来摕到中华县108学年度音乐比赛子弟合奏第1名，代表中华县参加全国学生音乐比赛。水国中的子弟团创队已经好几年，那也陆续获得了全国特优。然后今年呢，又彰化县获得了第1名，预计明年又要参加全国赛。那除了参加全国赛呢，我们子弟团也在2017年跟今年的2019年去日本参加全日本木笛大赛，那也都获得了金赏奖。为了骑上这个舞台，逐工练习，学生拢讲会当摕到冠军，这是上界甜美的成果。心很澎湃，然后就觉得说，就是有一种很激动的感觉。而当知道得名的时候，那时候真的，有点激动到快要哭出来。比赛的时候其实还是很紧张啊，可是有学长姐陪伴，也有老师在啊，所以没什么担心的啊。得奖当然很开心了，但过了一关还有很多关呢，所以就继续努力下去。其实，我一直给孩子一个任务，就是说，子弟合作在台湾的推广其实越来越蓬勃了。那我们也希望给我们自己一个任务，就是一直往新的境界迈进。所以我们这几年一直朝向很多的曲目是在台湾还没有演过的。那所以给我跟孩子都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，因为没有人演过，就是我们等是要做一个创新的一个任务。所以其实对我们来讲，很多我们一直在尝试新的不同的演奏方式，然后要不断的一直排练，因为都是很高难度的曲子。秀水国中子弟队使用的音乐器材虽然不是真名贵，不过却当演奏出好成绩。这幕后的功臣全靠团员努力练习。秀水国中也希望这份音乐会当传承落去。台中华新闻林桂英秀水采访报道。